老婆，五一我们去江宁沙之船奥莱逛逛吧。我的钱不是钱啊，我才不逛！五一逛的就是江宁沙之船，带上老公来买单。5月1号到5号还能免费停车，畅享吃喝玩乐购。宝爸宝妈们也不用烦，3大玩乐专区供神兽们释放天性。卡通尼乐园、凤床馆、维拓驾校。5月3号还可以来喜家德体验亲子包饺子活动，边吃边玩。碎碎冰在手，快乐我都有，任意消费就得碎碎冰。现场还设置了取水专区，可以说很贴心了。夏天当然少不了穿拖鞋和防晒衣啦，我就推荐卡洛适合娇夏。像这种的就是他们家的畅销碗，打完折之后价格真的非常香，再配上这种鞋花真的好可爱哦。像这种防晒衣啊，穿在身上不仅防晒，还冰冰凉凉的，再配上这样的一套把脸和脖子挡住，这个夏天再也不怕变黑了。还有这种长款的，包得严严实实，安全感满满。户外运动配上这样一顶帽子啊，又能挡紫外线，颜值还高。逛累了搞点东西吃吃，负1楼和4楼进补50多家美食任你挑选。5月1号到3号记得来听音乐会，5月4号到5号带上它，记得一起来看电影吧。这个五一啊，一定要留一天来江宁沙之船奥莱微度假，吃喝玩乐都安排好了，就差你来啦。